走了160多公里，8天的朝聖之路，今天我終於到達了終點聖地亞哥。但我沒想到的是，真正讓我最難忘的，並不是領證書的那一剎那。我特地安排在這裡停留4天，為了就是要完整經歷一個1年1次的復活節聖週。從最後的晚餐，耶穌被捕、走苦路、受難，到最後的復活，我仿佛走進了2000年前的聖經故事裡面，也跟着老城區的民眾一起加入了遊行的隊伍，還看到了非常震撼的搖香爐儀式。看完這一支影片，你會想要親自走一趟朝聖之路，或是直接來體驗復活節。現在7點20分，我 check out 了我的 hostel， 這是我這個朝聖之路最後一個 hostel。今天我要入住一個小小的家庭式 hotel， 有單人房。現在我們出發去我的終極目標聖地亞哥耶！天色還沒有亮，路上看起來好像沒什麼人，但其實很多朝聖者都正在往終點前進。這一路上，我遇到來自世界各地的朝聖者，每個人都有不同的理由，有的是挑戰自己，有的是療癒自己，有人是為了完成夢想。或許朝聖之路不只是走向聖地，也是走向自己。哎呀，OK。Bom días。刚刚这个madam跟我講了一堆西班牙文，邊講邊笑，我都不好意思跟他說，我一句都聽不懂，然後他就走了。我好喜歡這一首曲子啊！进去看一下，好好笑！我剛剛問說這裡可不可以蓋章，他說不行，這裡是醫院。我想說這裡太漂亮了吧，竟然是醫院啊！旁邊這裡應該就是教堂，這裡有寫歡迎朝聖者去蓋章。這教堂好美呀，自己蓋。現在我去這個公園逛一下，這個公園很舒服哎，這裡的人好悠閒哦。現在我走在這一條路線上，聽說待會可以看到非常壯觀的教堂在我面前，就在這裡。準備要入城了，看到教堂本人。哇，我在這裡可以看到滿街都是朝聖者，在最後面那裡。我進來了。Yes。教堂就在我前面，看到了沒？往那邊走。一路上經過很多小鎮，就是小的，除了住宿的地方，其他什麼都沒有的。然後一下子跟着我的背包，然後來到人聲鼎盛的這個地方，我覺得好像有一種鄉下人進到大城市的那種感覺，一切都覺得好新鮮哦，人好多，我好喜歡這裡哦。我覺得在這裡4個晚上是對的。哇，人好多，更別說等到那個復活節的時候，人會更多。哇，就是這裡。我做攻略的時候看了無數遍，就是這裡。今天我總共走了差不多6個小時，13 miles。我先去蓋章，蓋完章我再慶祝。那裡就是朝聖者的辦公室。現在我先來預約，我拿到我的 QR code， 超快的。領完證之後，現在要去付錢，3塊錢。就這樣糊裡糊塗的結束了我的朝聖之路了，就這樣跟着人潮，然後很快的就蓋了章，然後拿了證書，一張是西班牙文的，一張是拉丁文的，付了錢3歐元，然後就這樣突然結束了。然後我現在就在 gift shop， 突然我又拉回到現實生活的感覺。我拿
到了入住的地方了，地理位置非常好，就在這裡，離教堂非常的近，很方便我自己幾天出入參加復活節的活動。哇，這是我訂的單人房，好像學生宿舍的那一種感覺，小小的，很夠住了。我很早就訂了，所以訂了一個不錯的價錢。哦，好小的浴室，夠用夠用。重點是私人的，不用跟別人分着用。然後這哦，有風景，看到教堂，不錯，在廁所可以看到教堂。晚上躺在床上也可以看到哎。今天晚上6點有一個洗腳禮在大教堂那裡，所以我待會就要先去卡位。走着走着，我忘記了看時間，現在我快錯過了，不曉得還能不能進去。超多人的，看不到盡頭。這裡排隊有點亂，好像是滿了，我剛好卡在門口進不去，就差10幾個人要進去了。這裡很多人插隊，哇，進來就好。洗腳禮就是在聖經裡面，耶穌在最後晚餐之前跪下來幫門徒洗腳的動人時刻。當時其中一個門徒彼得覺得這樣成何體統啦，就拼命的拒絕說：“主啊，你不能洗我的腳。”結果耶穌就跟他說：“如果我不洗，你就跟我無緣分了。”而到了今天，只是由大教堂的主持神父親自複刻這個儀式。神父會跪下，幫12位代表各階級的普通市民洗腳，來傳承那一份不分階級的謙卑精神。我剛剛參加完在聖地亞哥的第一場彌撒，就是洗腳禮，其實已經進行1個半小時了，都快要結束了。外面還有很多人排隊，試着想進去，不曉得在幹嘛。就在我 hotel 旁邊，很多人進來，我也進來看一下。哦，花展，哦，哇，天哪，太美了吧！很棒，就這樣看那個免費的花展，裡面的花都超美的。剛剛我問了一個路人，他跟我講的，這裡有一場遊行，在聖週期間，許多儀式和遊行都是按照耶穌受難日前幾天發生的事件來安排的。而現在重現的就是最後的晚餐。當時耶穌突然告訴門徒：“你們當中有一個人將要出賣我。”所有人都相當的震驚，紛紛地問：“主，是我嗎？”接着耶穌拿起麵包和葡萄酒分給門徒，並告訴他們說：“這是我的身體，這是我的血。”而這一幕呢，就變成後來教友們在彌撒中領取聖體的由來。而這些故事和情緒，可以從遊行隊伍中的雕像看得出来。再配上現場低沉的樂聲，我相信就算不是教友，也可以感受到那一種莊重的氛圍。聽說這裡很受朝聖者的歡迎，現在我們去吃晚餐。這裡用餐環境超友善的，員工會說英文，而且非常有耐性。我點的是朝聖者套餐，我選的前菜是他們一個傳統的湯。哇哦，麵包跟水都是合在這個套餐裡面的。這個湯太驚豔了，超好喝的。這是我點的主菜，烤鱈魚。甜點我選冰淇淋，然後他就整個甜筒給我了。好，我就是在這裡吃我的朝聖者套餐的，總共是14.5歐元。剛剛店員說晚上11點時候都排到外面去了，所以越晚生意越好。住在這個老城區附近的好處就是累了可以隨時回來休息，然後冷了也可以回來換衣服，還真的很方便。我覺得這個錢花的是值得的。這一個禮拜是聖週，會有很多活動。今天晚上11點半還有一個遊行，所以我要準備好，然後去拍一些畫面給大家看。天哪，人山人海。我這邊出來的時候會很漂亮，但是我是完全沒機會看到的，所以我現在找別的地方看。這個遊行是複刻了在最後的晚餐之後，
耶穌遭到出賣，並且被逮捕。在隊伍中，我看到幾位苦行者背着十字架，光着腳，腳踝還綁着鐵鏈，聽着鐵鏈拖過石板路的聲音，再配上現場沉澱的音樂，整個現場的氣氛真的很有感。我目前看的2場遊行都超震撼的。這是晚上12點的鐘，也就是 Good Friday 的開始。趁現在還沒有很多人湧入這個老城區的時候，先去看一下裡面。這就是聖地亞哥大教堂，整個朝聖之路的終點。這個教堂已經超過1000年的歷史了，聖雅各的遺體就安放在這裡。此外，這裡最有名的就是這個巨大的香爐，在幾天後的復活節彌撒中，我有看到，到時候再跟大家介紹一下。接着是時候去參觀教堂的頂樓了。主要就是為了從不同的角度看整座教堂，還有老城區。上網買票的時候只可以選時段，沒有提供語言的選擇。到了現場，我才知道整個導覽都是用西班牙文進行的。如果可以聽得懂相關訊息的話，我相信整個導覽一定更有意義，更值得。上來之後，我們可以用非常近的距離看到鐘塔，然後再往下看呢，就可以看到整個老城區。紅色的屋頂一層一層的延伸出去，那一些小街小巷廣場一目了然。我要特別介紹的是在屋頂上才可以看到的吉倫塔，它是用巨大的木頭所製造出來的巨大齒輪，然後用人工轉動它，然而發出巨大刺耳的咔咔咔聲音，整個老城區都會聽得到。而且它是只有在復活節期間偶爾才會用到的，用低沉的聲音來哀悼耶穌的受難，所以是非常稀有的。剛才還在教堂頂樓的時候，就已經看到了下面正在舉行另外一場大遊行。在古城過復活節真的很忙，要趕場才行。我順着人潮到了廣場，正好看到這一場重現耶穌背着十字架上苦路和母親聖母瑪利亞相遇的遊行。現場除了有極度悲傷的音樂之外，還有雕刻非常傳神，看得讓人非常動容的神教。而且現場還有用廣播對着整個廣場跟大家講述現在正在進行到聖經的哪一個部分。雖然我完全聽不懂，但整個氛圍讓我也強烈的感受到聖母看到兒子受難時的那種心碎與痛苦。我剛剛是吃這間餐廳，我選的套餐是16歐元的。這裡的餐廳呢都有寫得很清楚的，有每日套餐，價格差不多是14歐到20歐元不等。後面那一棟紅色屋頂、白色牆的，就是朝聖者領證書的地方，所以很好找。然後我剛剛在吃飯的時候看到這間，很多人排隊進去，很受歡迎。我看一下，搞不好我明天來吃。這裡是賣這裡的名產，這裡跟台灣的老街零食有點像。那一條街還很多人在看遊行，然後下一條街就有很多人在吃飯喝酒。這裡的夜生活真的很豐富。現在是早上8點多，我在走路去搭巴士。今天我要搭9點的車去世界盡頭。在這裡下車。哇，我看到大西洋了，然後沿着這個大西洋旁邊走。朝聖之路真正的終點到底在哪裡？其實很多朝聖者在到達聖地亞哥大教堂之後，還會再徒步個3-4天，來到這個被稱為世界盡頭的地方。放眼望去就是一片海洋，什麼都沒有了。
這一片一望無際的大西洋海域是最危險的，尤其是這一段，以前很多船有在這邊沉沒過，所以又叫做死亡海角，也就解釋了這一個燈塔對這一片海域有多重要。希望出海的人可以跟着燈平安的回家。Finisterre 這個名字的由來是來自於拉丁文的 Finisterre， 意思就是大地的盡頭。雖然我的朝聖之路在聖地亞哥大教堂就已經完成了，但是來到這裡，看到這個象徵朝聖之路終點的0公里路標，才真的有一種完成結束的感覺。好，在這裡，其實如果你不對着海發呆的話，半個小時就逛完了。那現在我要離開這裡了。回到老城區之後，我又趕上了另外一場遊行。這個遊行是紀念耶穌受難後的禱告禮，以及聖母瑪利亞等待耶穌復活的心境。那時候，耶穌已經被釘到十字架並安葬，沒有走苦路的那一種沉重與震撼，也少了受難時的那種悲壯感，在比較平靜的氣氛等待耶穌的復活。從我房間這裡聽到好清楚的鐘聲啊，其實整個老城區都聽到了。打開窗戶看一下外面，這個鐘聲已經響了好久了。今天是復活節了，現在是9點半，我去看一下教堂有多少人在排隊，再決定什麼時候去爬，因為今天我是勢必一定要進到教堂的。復活節的主要彌撒是11點45，但以我這幾天所觀察到的大量人潮來講，我決定先參加10點的那一場彌撒，然後就一直留在教堂裡面。幸好我有這樣做，因為後來教堂擠滿了人，很多人根本還進不來呢。各位，這應該就是眾多朝聖者都希望可以看到的搖香爐儀式。據說在中世紀的時候，有成千上萬的朝聖者長途跋涉的來到這裡，大家擠在一個教堂裡面，身上難免會有一些不好聞的味道，所以教堂就會燃燒大量的乳香，一方面是淨化空氣，另外一方面是象徵對朝聖者的祝福。這個香爐重達50多公斤，是全世界最大也是最有名的教堂香爐之一。搖到最高的時候，都快要碰到天花板了，整個畫面比我想象中的還要震撼。聽說以前每個禮拜5都會搖香爐，但是後來很多人看完搖香爐之後就離開了，所以後來就變成不定時也不公告，或是重要節日的時候才會搖香爐。接着我就去看復活節的最後一個遊行。現在我找到遊行的隊伍了，就在這裡。哇，好幸運哦！這是復活節中最重要也是最喜悅的一場遊行，就是慶祝耶穌復活，也是象徵聖母瑪利亞與耶穌重逢的喜悅。原本披着黑紗的聖母像，在與耶穌像重逢的那一刻，就會移除黑紗，露出裡面的白色禮服，象徵喜悅與希望。而我也加入到遊行隊伍的最後面，一路穿過老城區。回想起這幾天參加的每一場遊行，從最後的晚餐、耶穌被捕、走苦路、受難，到今天復活的遊行，感覺好像親自走進了聖經的故事一樣。這是我一輩子都會記得的體驗。這一次我的朝聖之旅走了160多公里，領了證書，然後最後在聖地亞哥，我選擇待了4個晚上，就是為了要在這裡過復活節。我安排了很多活動，然後看了很多資訊，而且每一個遊行我都有參加到，我非常高興。而且剛剛還看到搖香爐，然後也領了聖體，所以說整個復活節的 experience 是非常的滿的，我很開心。然後我很推薦大家來聖地亞哥的話，不要說走到這裡然後睡1個晚上就走了，在這邊多留幾個晚上，絕對是值得。尤其是復活節來到這裡過，我覺得哇，我人生的復活節真是滿了。